如果你走到医院去说你的症状，医生说滚，那这个就是不是病的病。当然了，如果医生跟你说滚，你可以投诉他公号，然后投诉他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新的一期《脑回路13号》，对不懂的领域品头论足。我是老王，我是达达，老沙。 OK， 这一期我们的话题是不是病的病。对。其实不是病的病，比如说一些个人习惯，比如说我们之前有个朋友，他不眨眼睛说不出话。我们那个朋友他是说话的过程中可以不眨眼，但是要开始说话必须先眨几下眼才能。哦，你知道以前那种老日光灯泡吗？我知道那种起灰器，我知道，对，施法前摇，施法前摇。还有我特别喜欢咬指甲，我的指甲是这个状态，很丑，这是应该算不是病的病吧？愚蠢，是未进化完全的表现。原来我是脑残。稍等，可能会有同学不知道这是什么，就是我们人胖了，所以说我们的腿围比较粗，就会造成一些不必要的摩擦生热。撸一只猫，然后把它撸秃了，就那种感觉。然后我上大学的时候烧裆还挺严重的，课间休息，去上厕所，我就只能站在那儿，把手插在裆里头，然后面对着墙，你要屏住呼吸，要把视觉放空，想象力要放在那里，然后去调整它，会有那种隐隐的那种刺痛，一直伴随着这个过程。对，开始流眼泪，自己都不知不觉流眼泪，就还没上就对着墙。现在流眼泪，我同学看到了，本来想问我，后来发现我那个状态不对，回去跟老师讲，还没开始上课，还在课间休息。老师就走到我旁边，看到周围没有其他同学的时候，这儿拍了我的肩膀，说我的状态不是很对啊，问我今天怎么了，是不是家里出什么事了？我大学的时候遇到过一个事，大冬天，学校澡堂里头呢，就人满为患。我那一天呢，实在是不想去排队了，我就在我们寝室的阳台上面洗了一个冷水澡。我那时候就这么胖嘛，对吧？所以无所谓，也没存在感冒什么的。但是呢，可能是那个水太冷了，我的胸口起了应激反应，胸口的皮肤这一块就起那种红疹一样的东西，也不痒，但疼，就跟没事拿个针歘扎你一下，没事拿个针歘扎你一下，于是就去医院看医生。医生就说洗冷水澡了吧？是的。回去洗澡，皮肤应激反应，过几天就好。因为要晾着，因为不敢捂着，怕捂着到又不出别的问题。每天就这样躺着，就跟乔峰一样，我不是看人，然后其实我们昨天聊到一个对蛮有意思的界定方法，是不能判断这个东西到底是不是病的时候，你走到医院去挂个号，跟医生说你的症状，如果医生很慎重的开始对待，然后照单下药 ，OK， 那就是病。那有可能还是很严重的病了。对，医生看了你的病历之后，突然表情凝重。如果你走到医院去说你的症状，医生说滚，那这个就是不是病的病。当然了，如果医生跟你说滚，你可以投诉他公号，然后投诉他。所以你像北协和南湘雅，你在我们的湘雅医院，你跟医生说，医生我有点烧裆，医生就会说，哎，你那个什么病什么酸，你把腿分开。我们不是聊不是病的病吗？想一想，我们还有什么不是病的病？你像我们这种经常喜欢插科打诨，这也是他妈的不是病的病。这也是，是。我们围绕一个主题，永远都可以聊偏，这就是不是病的病，好不好？我想到一个，我打呼噜声音特别奇怪，是怎么？对，会发出啸叫，汽笛、洗警笛，没有消防车，这其实也还蛮正常的，但是我的呼噜就是没有节奏。我跟达达出去演出的时候，我们去一间房达达那个呼噜声特别屌，像电子音乐，像那种 dubstep， 我们打呼都是，对吧？达达是，像那种咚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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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和他一起出去演出的时候睡过一间房，晚上的时候真的很担心他会死。是的，老张因为他永远是到了最高点的时候，就
他的感觉就是他在那里正常的打呼，突然有一个黑衣人拿了个湿毛巾捂住了他的口鼻。 It was at this moment that Daniel knew he fucked up. 这一集反正我们就在这个欢乐中接近尾声了啊，就要结束了。对，除了素质3连之外，我们还想听到大家有没有那些评论区大家可以病友交流一下。不是病的病，对，不是病的病，我们可以交流一下。OK， 拜，3连。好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脑回路13号。我又坐在中间。这一次其实是来打一个广告。那我们在这个11月的9号、10号和16号、17号下午，我在长沙会有4场话剧上演。然后这个话剧是一个什么题材、什么风格的呢？冒牌悬疑。一座深山老林里面的小洋房，房子的主人呢是一位神秘隐退的大演员。这一天呢，房子里面来了一位拜访者。这个拜访者呢是一个默默无闻的小作家。故事就这么开始了，是我跟热心网友小张一起主演的啊。反正这个剧情听起来就有点吸引人啊。您喜欢话剧，或者说就是单纯的喜欢我们仨，喜欢我们这个节目啊，然后刚好你有时间，不管你是在长沙还是说你在周边，你特别有时间、特别有兴趣来看的话，非常欢迎大家买票来看。然后具体位置呢，是在到时候地图会贴出来啊，是在这个长沙的这个中山亭，在这个地方，对，在这个地方红色剧院的3楼。从这条路一走进去，然后到这个地方拐弯啊。